结婚。看起来他们不让你管钱吗？肯定是让你管，你是不是拒绝了？穷游去穷游了，你会好好回来的吧？箱子也关不上，你这手机咋整呢？我们可担心你了，藏点钱吧。我们跟着你们去沙特怎么样？真的，我们就有这个打算了。要不我们跟你们二十天行程的话，你把那个行程单发我一下，我也能去。你们没钱了，我们可以救助。不会让你们没钱的。那节目效果，队长、导游、领队没有啊？负责玩。吃喝玩乐。是的，这是没人性。给你们开了特殊的，你们就不用出去了。完了，真要跟你走了，马上就拜拜，好久了。